台北建中附近呢，有一家黑糖刨冰店，是建中人几乎都品尝过、共同拥有的青春滋味。老板娘是从小姐做到了阿嬷，那虽然自己的日子不好过，打拼了一辈子，但是她特别疼爱学生。只要是建中的，你除了加冰加糖水免费，还会再多给一样配料。老板娘说，肚子呢能够温饱就好，赚多赚少不用太计较。现在他70岁了，他还是没有打算要退休。阿嬷呢说他要做到不能做为止。此外，不向儿子伸手，也不给下一代造成负担，是他工作的最大动力。Hello， 这边芋头，还有嘞，还有冰柜，好，大红豆，爽啊！就是爽字啊！冰柜里各种甜品料应有尽有，让人随心所欲，清点心头好。再覆盖沁心白雪，淋上微焦香气，甜而不腻的黑糖糖水，就是发烧夏日里短暂的退烧冷却时刻。加了就是很有名的黑糖冰柜，吃起来比较 Q 弹，就是比较特别的感觉。对，它黑糖比较特别，好像就是有点带苦，可是又不会很苦，就是还蛮舒服的那种感觉。就位在全台高中第一志愿附近，台北泉州街上的黑糖冰店，念建中的一定吃过，不是建中的也很爱来凉几类。这里不只是清凉补给站，还是学姐研究社、把妹特约店、年轻人的怪怪会社集结总部。建中的学生囡啊，哦毕业啊，我搬来吃啊，伊家爱我肯伊的。让笑脸脸的安娜尽情吐血的是74岁的老板娘洪永元，年纪从学生的妈妈辈一路进阶到阿嬷资格，一样受到爱戴。收拢年轻人的心有一套，加冰加糖水免钱，爱护晚辈的清凉暖心意无价。啊，我拢在甲学生囡仔建中学生甲一项，诶，每一年嘛是加一项。青菜啦，八对八就好啦，青菜啦。洪永元能够成为台北知名的刨冰阿桑，靠的不只是略施小惠，做学生生意一样得有真本事，才能不止吸引学生上门。超酷口碑维系70年，食材舍得用好，能够动手的就自己制作，挥汗换得实在甜滋味，是洪永元40年如一日的工作日常。较酸，较酸。大家蚵仔较好食，规个嘛是咱做较少的呀。大红豆哦，你着爱即马天光，啊当煮，才会烂。几落行恁在这试，许行都煮一样，一样个只，细个煮一样个一样，一再着安尼煮个。每天10点半开门营业，9点开始，洪永元的厨房就已经水深火热。认真一点的刨冰店，甜品品项繁多，客人的选择才多，准备起来也是不小的工程。走进厨房就知道，卖冰真不像是人家说的得一奏冰得立一仙那样的轻松好赚。不是安尼讲，这一仙卡一粒药也几角银尔，啊，这冰吼，你热天做的，寒天无生理得塌钱。拢爱塌啊！啊，无食迄个，要买钱买食饭买不得。怕热的人就一直擦汗，一直擦汗，对不对？夏天比较辛苦。外头客人的嘴里凉啊凉，内场随时不断备料、滚煮、补货，上演冰火五重天。这边4个快速炉火力全开，另一头大锅里正要熬煮自家自豪的黑糖糖水。而砂糖先和黑糖下锅热炒，烈焰冲天，逼出魅惑焦香。这是洪永元的公公以温习呆在糖厂工作时跟日本人学到的传家本事。真的是很热，没办法靠近了，都没有毛了，手毛都没有了。这样炒出来的糖才比较有焦香味。你捌真贵啊，哎，拢爱跳蚤，哎，烘个手拢会红。即摆是用机器，较早阮是大人滴哦，大灶压茶的。即摆若看要滚啊，叫石茶一支一支个浇出来。水里来火里去的体力活，随着年岁增加，已经有点吃重。先生过世之后，更是孤掌难鸣。还好做了20多年的老员工，依旧力挺。洪永元也不藏私，大方传授给肯学的年轻后辈。我们有少年家斗三工，做事我都站袂久，啊，我都加会讲咯。
不是有坚强的生命韧性，一般人还真的早就瘫软下去。40多年前，曾经被前夫当作贷款人头，而遭受2年的牢狱之灾。出狱后，离婚又像是女人的分类标签，怎么样也撕不下来。还好遇到了后来的先生疼惜，日子就在牵手打拼之中，开创平凡又难得的简单幸福。40年来，从学校围墙边日晒雨淋，冬天面食，夏天冰品，靠着建中学生高官，隔着围墙栏杆得来素，一路进阶到租了店面，能安稳过日子。许多少年都成了彼此生命中的记忆缘分。我五八年，拢叫建中老师人家里，大家拢吼，拢袂歹啦。大家讲个，阿婶啊，你还阁滴个哦，阿月囝在阁读，考着建中，建中遐拢我个，厝拢你个，嘿，规排拢你个，规排拢我个，真正个，到时遐阁规着我个。之前母子之间的世代观念相左，儿子另外自立门户，洪永元固守旧址老店。10年过去，面对外人询问，洪永元事过境迁，大方介绍儿子的店在板桥。故事细节就让亲情的爱与包容慢慢融化，点滴滋味自己品尝。老爱靠自己啦，你这笑这吃吃，无见着吃吃个憨憨笑啊，干着做老本啊。买工是写存长久啊，冻袂掉啊，加油。怎么能够退休呢？这坚持自己流汗慢煮，用经验火候纯净地瓜粉凝结出的黑糖烘焙，柔软中带着韧性，在舌尖弹跳的促狭乐趣，是许多人在慢慢入暑中能够继续前进的救赎啊！比例都 OK 的话，你做出来一定会很 Q 的，就是传统店才会这样子做的。你现在一般外面的都是买现成的，比较快。不少建中学生午餐之后，一碗黑糖烘焙冰镇燥热浮动，下半场练功，脑袋思路更清明。洪永元要把70届建中人共同的记忆滋味继续认真做下去，一样多加一样。虽然书读不多，也算在作育英才方面尽了一己之力。安尼靠做靠无聊啦，阿无无聊啦。今麦才70岁，安尼才甲靠只朋友甲斗三工，只朋友的囝来甲安尼做。满足要靠自己努力，洪永元流汗煎熬不含苦，换得的滋味更显得清凉甘甜。